注意看，这么小的电机，为什么正着能转，倒着还能发电？老电工真是见多识广，以前我还没见过。我现在给大家举一个简单的例子，先给它通电，通220伏，看一下它能不能转。我先把这里给它剪掉，给它接在这个电源上边。不知道你有没有见过这么神奇的电机呢？你看，接上去之后，我把这个电线插上去，你看，它正在慢慢的转圈，对不对？这个位置一直在转圈呢，通电能转，倒着还能发电。我们现在试一下，我们先把这个插头直接给它拔掉，拔掉了之后，把它的电源线取下来，之后我们找一个灯泡，这个灯泡它是220伏的，你看，这头我们直接给它插上去，我们试一下它发电的功能，究竟可不可以发电呢？把它插到这个里边，之后找一颗铆钉，这边是有一个小孔的啊，我们直接把铆钉插到这个小孔里边，你看一下会不会亮啊？你看是不是啊？波动的时候这个灯它已经亮了，这里是220伏的，倒着可以发电，正着还能转，这个神奇的小电机，你知道它是用在哪里吗？它是我们风扇上面的摇头电机啊，直接像这样子就能发电，简单又实用，分享给你。